空调坏了。好像是不制冷了。好热呀，好热呀！喂，是空调维修部吧？快过来，心姐，自然点，自然点。好热呀，好热呀，好热呀！心姐，心姐，受不了，我要降温呐！小孩子要学会尊老。大人要懂得爱幼。哎呀！热！哦，对了，家里还有小风扇呢。哎呀！怎么会有这样的儿子啊？怎么会有这样的爸爸？忍住！糟糕，真的坏了！都怪你！要是能洗个澡，这样大头儿子加油！希望就在前面。马上就到。我实在没有力气了。小头爸爸，加油啊！胜利就在前面了。我们到了，马上就能舒舒服服的洗个澡了。不会吧？停水了。没有水。空调好了。舒服。好凉爽啊！你去工作吧，快过来！我讨厌夏天。爸爸生病了。小头爸爸，别睡懒觉啦！小头爸爸，你是不是生病了？阿七！你肯定是发烧了。可能吧。真糟糕，委屈妈妈不在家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有啦。小头爸爸，我来给你降降温。
好像不太好使，换个方法。小头爸爸，冰块肯定好使。对了，委屈妈妈说生病要吃药的。应该是这个。这个要怎么喝呢？对了，用水冲一下。嘿嘿，用凉水冲，嘿嘿就不烫了。哦，我可真聪明，嘿嘿。我爸爸一定怕苦。嘿嘿，这下就不怕了。小头爸爸，我亲手帮你冲的感冒冲剂。这能吃吗？当然了，不吃的话，你就要打针啦。好不容易冲的药，哎呀，小头爸爸真让人操心。对了，妈妈说多吃有营养的东西，病会好得快些。小头爸爸吃东西啦！我先替你尝尝吧。真甜！哎呀，一不小心吃光了。不过没关系，还有其他的好吃的呢。牛奶，多喝牛奶有营养。不要了，不要！小头爸爸，这都是为了你好啊！小头爸爸，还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吗？大头儿子，求你了，我只需要休息。好吧，那小头爸爸你就快快休息吧。放心，有我在你旁边守护着呢。希望小头爸爸快点好起来。有大头儿子的关心，爸爸的病会好起来的。